盘点被怪兽打成重伤的奥特曼，你觉得谁最可怜呢？点亮小星星就能看到了。迪迦奥特曼。赛罗奥特曼。奥特曼。在阿斯奥特曼。美丽人谁来安慰坏心情，十字路口闪烁不停的信号灯，有个人显然心事重重。三个字，佐菲奥特曼。给自己听，仰着头，不要让眼泪失控，哪里有可以峰回路转的宿命，我不想听。我吹过你吹过的晚风，新生代奥特曼。我吹过你吹过的晚风，是否看过同样风景，想让轮雪沙留在所谓时空中，时空时空。我吹过你吹过的晚风，空气里弥漫着心痛，最后在这座位时空中升空。